欢迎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南投新闻。卫生福利部111年度金岛月社区选拔已经开始进行，为期三天的南投县评选作业。第三镇延靖社区这次参加全国冬季岛月组，也有展现动态成果，也有展出数月作品以及在地农特产品，会当看得出来社区居民的团结的力量，得到滨江贵县的大大肯定。第三镇延靖社区自107年得到卫生福利部金岛外社区以后，是不断来延伸社区的多元发展。今年参加全国冬季岛外组，展现各项活动的成果，以及社区居民的活力，希望会使得到好成绩。我们每年都有慢慢进步，在做一些计划，所以才有资料来做今日的呈现。那因为今天是童子卓越组，那也在全国来讲。我们的名次是最少，就是看能不能得到更好的成绩上，那也是要带领其他社区一起成长，这个才是我们做社区的最终的目标。哇，童子卓越的一个评比不简单，他要求的东西的话就更细腻了。平常我们不管是照顾老人、照顾小孩、产业行销这个部分都是无可懈怠啊，达到这样子不用在政府的裁员就可以自力更生了，能不能达到他们的一个要求，就是一个得奖最重要的地方了。那我们的延伸社区，我看是机会非常大，我们替他们加加油喽。第几届评选作业，平江委员相当肯定延靖社区的书面资料是准备了真齐全，呈现延靖社区在疫情期间对高龄长者的照顾、甲长照固定的课程安排等等。那我们这个社区很棒的，就是他在资料的整理非常的齐全。好，包括它的服务的过程跟这个内容，比如说它的关外据点，它的送餐服务，完全就是会看到我们在地的这个需求。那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，都有去收集居民这样的一个观点。那这是我今天看到的，就是给我们这延政社区一个很棒的一个回馈。那延政社区所呈现出来的哈，这边的茶的产业文化底蕴哈，又相当的丰厚了。它的发展跟成长哈是有目共睹的。它所带领的社区哈啊，经过我们县政府的评鉴哈，每个社区哈每年的成绩都越来越好。延靖社区未来也将继续努力，希望会使带动县内正努力发展的各社区来共同进步，让社区居民有更加好的社会福利。记者陈苗差不多。